念佛怎样才能上品上身呢？你的心是佛心，你的行为是佛行，决定得生净土。所以我常常讲，60岁以上就什么事情都不要问了，一心一意求生极乐世界，万缘放下，什么都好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都不相干，你做你的吧，你造你的业，你受你的报嘛。我造我的业，我有我的果报。我们要懂这个道理，自己要找一条出路，不要认为因为看到别人把自己的路走错，这个叫愚痴。别人骂我，我尊敬他，我念阿弥陀佛；别人回报我，我赞叹他。人都有长处，人也都有缺点，如果能够专看别人的长处，天下人都是善人；如果专门看人的缺点，佛菩萨都不是好人。由此可知，善恶没有标准，是非也没有标准，是非善恶就在你自己的起心动念。你自己的心善，净虚空变法界无有不善。你这一生过得多幸福，过得多美满。专看别人的缺点，专挑别人的毛病，那怎么能跟人相处？佛菩萨教给我们呢，跟这个恰恰相反，叫我们专看别人的长处，专记别人的善处，别人的缺点恶处不要放在心上，把它忘得干干净净，让我们的心是善心，念头是善念，行为是善行，纯善之人，这个人就叫佛，就叫菩萨。由此可知，做恶人做善人都在自己一念之间。弥陀经上所说的，西方极乐世界诸上善人聚会一处，我们听了很羡慕。想想现在我们周边天天在一块的都是冤家债主，怨憎会呀。其实这个问题就是一念之间，如果我们能够专看一切人的长处，专看一切人的好处，不看人的坏处，我们现前又何尝不是诸上善人聚会一处呢？就在那个念头转一转就行了吧。为什么天天看别人不是处呢？真正修行人应当看别人的长处，看自己的不是处。看到别人的不是处，一定要懂得那就是自己的不是处，不是别人的。你如果懂得我这个话的意思，你才懂得佛经的意思，愿解如来真实义，世间一切人事物没有过失。如果真的有过失，华严经上所讲的离世无碍，世事无碍，怎么能讲得通？你什么时候才能入这个境界？永远没指望。你这个念头一转过来，我们看到过失都是自己过失，见不到一切众生的过失，你就入华严境界，你就得华严三昧。佛菩萨怎么修行成佛菩萨的？秘诀就在此地，关键就在此地。我们如果要学会了，从今天看任何一个人都是好人，看任何一桩事情都是好事啊，妖魔鬼怪都是佛菩萨了，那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53参里面有干杀盗淫妄的，都是佛菩萨。你看善财童子没有看到人家的过，只看到人家的好处，他跟诸上善人聚会一处。我们真正讲修行，我们天天想什么？想自己的过失，改过自新，想不到，想不出，想不出看别人，别人是我的一面镜子，
用别人的过失回光返照，我自己有没有，这就对了。我自己要有的话赶紧改，改过自新，专门看别人的长处，别人的好处，别人的好处我有没有，有啊要保持，没有呢，没有要学习。外面环境是我们的一面镜子，你要会照啊。最怕的是挑别人的毛病，不知道自己的过失，那你就是起心动念都在造业。真的像地藏经上所讲的，阎浮提众生起心动念无不是罪，无不是业，那就错了。我们学佛一定要记住，心目当中啊，不可以有一个恶人。我们学佛功夫能不能得力，关键在此地。心目当中啊，决定不容许有一个冤亲债主。别人对我怎么不好，甚至侮辱我、陷害我，我也看他是个好人。这叫功夫，这个是你学佛有心得了。专门看别人的长处、善处，不要看别人的恶处，培养自己纯善之心，我们就成功了。十善业道经里面，世尊最重要的一句开始，就是叫我们常念、思维、观察善法。那个善法实际上是贯穿的，常念善法、思维善法、观察善法。常念是心善，思维是念头善，观察是行善。你的心、念、行为都善。后面有一句话非常重要，不容毫分不善夹杂。这句话太重要了，你还有一毫一分不善夹杂在你的心念里头，就把你的善法破坏了。我们要这样修才成就，这样修你才真正能得诸佛护念、龙天善神拥护，这是善果。我们真正懂得了，真正认真修学了，生生世世是快乐。